学老师好，我是讲阿丹咧做主题即个演讲吼，可能一寡内容留咧阿丹再讲。我相信首先是爱用感恩的心来感谢咱前面行过的路吼。咱的即个钟地茂教授真的是伊安尼为着台湾的环境拍拼，伊本身嘛是一个见证者吼，因为是环境歹。而且受害者，我相信咱拢希望讲，咱的生活品质会使提升。台湾是为大家拢要拼经济，即马爱拼健康，但是你也无拼环境啊。其实这一切拼吼，想要拼到上阿尾其实咱拢无法去享受到咱真正好的生活品质。所以以是安尼心情吼，我想今仔日咱台湾生态学会办这个活动。就有意义，因为我在联合国工作过，其实我是联合国大概上早吼开始咧编所谓的绿色国民所得啊，就是咱的 Green GNP 这个概念，因为这就太量化，唯一有做的国家就是为1970年代开始的日本，那所以我就派出去联合国高等研究所吼。总部在东京的这个涩谷区，那在遐做超大型国家的永续发展，最主要是中国、印度、印尼、巴西，现在国家的建立模型吼，安怎来真正测量这个环境污染所造成的各种的成本，而且绿色国民所得其实简单的概念就是讲，咱拢讲了经济成长率啦，但是你经济成长率靠摇。环境的成本，再来，比如讲人口增加了，生活品质降低的成本，所以变成去崇拜一个成长率的数字啊。你也恰恰改下适度的量化，扣掉了吼，会使讲咱认为咧过去啊，这半世纪来，咱经济发展是牺牲环境，但牺牲后一代，所以安尼是 minus， 尤其是阮做中国，好。那所谓改革开放了，进行这个城市环境的变化就非常非常的明显，所以这个背景可能我就后来较关心这个问题，嘛去写一本册吼，大家跟大家分享。其实台中的这个环境的治理吼，基本都是完全还没有看到问题的关键，我去进步了，真正的污染源在哪，要安怎去面对？安怎共同来处理，所以我感觉今天的这个研讨会用空气污染作为一个切入点吼，是上好的所在，因为真侪环境的改善是表面的，所以咱希望咱即摆努力啊，让咱的囡仔会使看到蓝色的天空。其实这嘛是1970年代啊，咧这个日本东京有一个市长啊。就有名，叫做美容部亮吉啊，伊是美容部达吉啊，这个就伟大的这个法学家，也是咱东京大学的校长的囝，伊就提这个数据俩，伊嘛咧一三年的年来啊，确实改善东京本来因为工业化造成的污染，伊慢慢啊个治理，慢慢啊和这个东京改变，要改变小城市它简单啊。要改变大城市的环境污染比较困难，所以有机会再跟大家分享，都是讲非常的感谢吼，大家的努力。虽然中台湾其实唔关系，包括咱的国光石化这个计划停止大肚兰核验目前阿波哈多咱个甲冻掉的，包括中科三期啊迄个所在本来真侪环境的这个破坏。造成的问题等等，但是咱来去真正面对，讲台中的这个空气污染，就是咱的台电的台中火力发电厂，以及包括中隆，这个丰兴钢铁，等等，加造成的大污染，这个无去面对吼，过来加上讲咱的交通，真的是大众运输系统还是关键，台北的改善也是。因为有捷运，
大众运输系统。所以我的意思是讲，咱共同来思考啊，要安怎一步一步来改善咱的生活啊、居住的环境啊，让下一代啊能够看见哈、哦。希望不要到下一代啦，咱这代啦，哈、哦、啊，咱的囡仔在大汉的桂林来对，有看得见啦 啊未来的天空，连大肚山上的这个那个林线哈、哦，可以这个绿、蓝、白，哦，颜色分明，哦，感谢大家付出，啊，咱预祝大会成功，好、哦，谢谢。接下来我们邀请。